各位听众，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 TKT Channel，我是主持人 TK。这个礼拜呢，想跟大家谈一个比较坚硬，但是却是让人很担忧的一个话题。那这个话题要从何谈起呢？谈到上礼拜在台湾的世大运，世大运在开幕的时候，因为一些对于年金改革有异议的一些人士的一些抗议，造成世大运的开幕的时候。发生了这个球员呢、或运动员没有进入运动场的这个事件。那事件过后，这个柯文哲在开记者会的时候，在会议中大骂这些不赞成年金改革的人的这些人呢、是王八蛋。那这个言论呢，在网络上获得了极大的回响，而且都是正面的回响，超过接近了或者说是。50万人次的人对他的暗赞，包括就是说对一个反对他讲这句话，就是骂这些群众的人的这一个人呢，他在回骂说就是骂你以及那些年改团体，那这样的回应呢，造成这个网络上一面倒的支持他骂骂这句话。那看到这则新闻呢，令人感到非常的忧心，毕竟在一个这么大的一个会议场合里面，这么样等于说是在台湾具有非常政治高度的一个市长，却讲出这样的一种话，而且同时获得了这么多人的赞赏，这是令人担忧的。那因为这个事件或者说是也因为这个事件，让我在最近在看在商业周刊在前几个月做的一篇报道有了很多的这个不同的想法。也有很多就是说非常接近的一些想法。这则报道呢是《商业周刊》呢，他在法国选举大选之前呢，之后到现场去做了一篇等于说是一篇追踪式的一篇报道。他这报道的这个题目叫做"假新闻撕裂欧洲"。他怎么说呢？法国它诞生了新的总统，德国的大选马上就要来了，欧洲的选举混战尚未结束。他们商业周刊呢，他们就深度走访法国、德国、西班牙，来直击所谓的假新闻工厂如何发挥比军事武器更强大的力量。这是一场蔓延全球的网络谣言大赛，台湾也身处其中。那这篇报道呢，它其实分析的非常的多，也谈到了如何来应对这样的一种现象。那我们就来听一听这篇报道，我们大家一起来想想看，那未来的民主社会到底该怎么办？OK，他的报道是说，在一开始他说，这一晚电子音乐铺满了整个罗浮宫广场，一束束七彩的镭射，穿过玻璃金字塔射向天空。射向天空之后，这些定音重拍呐喊，蓝白红的国旗之中，人们迎接了法国总统当选人，是39岁的马克龙。这是他第一次参加选举，在两轮投票以后，最终以6×6的得票率拿下总统宝座，成立政党不过一年，他将是拿破仑以后最年轻的法国领导人，近60年来第一位非传统大党的总统。他的出现并不是这场选举唯一的惊叹号，而极左极右史无前例的在第一轮选举中共拿下接近一半的得票，极右派政党民族阵线的勒庞不但闯进了第二轮，还创下40余年来总统选举最好的成绩。极端势力共拿下1/3的这个选票，这是第二个惊叹号。第三个惊叹号是，这是近半世纪以来最高的弃权投票率，法国选举史上最多白票，也就是说将空白选举票呢投入票箱表示抗议，就等于说是台湾的弃权票，两者相加竟超过全国的1/3，这是令人惊叹的。作为世界第五大经济体。欧盟核心成员，2017年的法国总统大选，愤怒、分裂、绝望的程度史上未见。于是，《商业周刊》团队追踪数个月，深入两大阵营造势现场，我们发现，这场世纪选举的背后，竟是一场全球新形态的资讯战争。当跨国界的假新闻生产链强势入侵选举，民主的理性、多元价值正被颠覆，而你我一不小心。都可能成为假新闻国际军团的免费佣兵。这场追踪从与这些法国一些年轻人的相遇开始。那他的意思就是说，这篇报道的意思就是说，
很多我们在认为民主的一些价值、一些理性的这种观念下，事实上有很多的一些假新闻，他们的利用这种假新闻生产链的这种方式来入侵选举、影响选举，造成了整个选举的一些偏离。那这种现象，你回来想想，其实在台湾，其实我觉得也是不遑多让，在这样的发生。那他在《商业周刊》在这些报道当中，他们就是发现了很多的手法。那基本上他们是有这样的一个架构来生产他们的假新闻。他们假新闻呢，是在美国曾经以这样的方式来制作。那在法国呢，同样创造了胜利。他们的第一步是说，他们现在匿名的论坛上放消息。他们总统选举前数周啊，美国的匿名论坛声称，从维基解密的一些电邮发现，希拉蕊在前幕僚在华府的一家披萨屋的地下室经营儿童的色情人蛇战，这是在一个匿名的论坛里面，声称的维基解密的电邮，所以是一个假加上假加上一个再假的一个新闻。那在利用这件事情呢，他在社群网站上扩散，包括在 Twitter、在脸书上，网友开始按赞、分享、转发。那这样的时候，其他的网友，而且大部分都是川普的支持者，他宣称要爆更多的料，并且制作了许多的影音懒人包，以利用来作为更广泛的一些散布。大家听到这里是不是觉得诶，有点似曾相识？那第三步呢，就是非主流媒体制造新闻。非主流媒体将此未经证实的消息写成新闻，以获取商业或者政治利益。假新闻更称FBI 的内线证实希拉蕊的电邮与此色情战有关。这时候你就想象，哎，在台湾好像有许多网络一些媒体、一些报纸，他们利用不需要真正印刷出来的报纸，他们就直接在网站上提供一些片段的一些新闻，而这些新闻可能它的寿命可能短短的只有几个小时。然后就可以下架，然后就好像可以不负责任。但是在这几个小时当中，它在上面就可以很多人可以把它截取下来，马上利用脸书啊、推特啊、或者是 Line 啊来做散布。那第四步呢，主流媒体就开始跟进了，政治人物啊，包括川普本人开始引述，主流媒体加入报道，竟有人因此持枪到该披萨屋想抢救地下室的孩童，但根本没有地下室。这时候你又会想到，哎，台湾是不是，哎，也会有政治人物马上就开始引用某媒体、某网络上的人的宣称来传播，再到一些主流的电视媒体开始传播这样的一个假新闻。反正就说我们是有所本的，是在网络上、媒体上或者说是在这个脸书上有人这样讲，就开始传播。当你在电视上一传播，就进入了主流媒体了之后，这样的消息就会越滚越大。再下一步就是极端阵营就开始获利了，这被假新闻攻击的对象或者是政策陷入淹没战，真相就变模糊了。与希拉蕊电邮相关的各种新闻就不断成为希拉蕊败选的因素之一。哎，这时候我们就看到在台湾也有类似的状况，也许原来抗议的或者说原来某一种言论，在这种假新闻、假的这个报道当中，它原来要大家要宣扬或者说要反议就是要抗议或者是就是要宣导的事情，反而会被一些假新闻所淹没。而这些假新闻在不断被攻击的人当中，他就必须不断的澄清、澄清、再澄清，而且你要无中生有的澄清，要从人本来就没有的事情中，你让人家证明说你是真正的清白。这种状况下，其实是很难很难面对。那同样的这种生产的这种生产链，现在开始进入欧洲。那马克宏他也被指控说，接受来自阿拉伯国家的竞选资金。他担任法国南部地方市长的庞勒侄女在推特上发送这个消息，但后来BBC 透过事实查核网站证实这个是一个假新闻，所以这是一个一系列的一套等于说是一套公式，如何从小地方开始慢慢慢慢慢慢把一件假消息、假事实，把它透过这样的一个生产链，把它散布到许多的大的媒体，然后呢对某个他们敌对阵营的政治人物来做进行攻击，而从中得到利益。当敌对阵营的政治人物受到攻击而疲于应付的时候，也就是他自己能够壮大自己势力的时候，于是这种方式就等于说是很轻松的就把一个团结的一个人民，他能够把它切成好几块。这也就是他们利用在这个网络上，利用数位来切割
这个一个国家的人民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武器。所以啊，这篇商业周刊呢，它也透过这样的一个生产链，他们分析了在目前来讲，在许多在数据平台上经营或者说是制造这样方式的一些生产商，我们可以讲生产商，他们做的一些报道。好，我们回到商业周刊这一期来报道，他说他们在法国总统选举之前呢，他们民调指出，勒庞啊是所有候选人当中年轻人感觉最靠近、最能认同者。他和那些民主阵线呢，在社交网站上的200多万个追随者，远超过其他阵营，比马克宏还多出1倍。他说，在川普当选英国脱欧公投之后，选举的战场已经转移到线上了，脸书、YouTube、Twitter 以及其他网络上更黑暗的角落。英国的《金融时报》是这样写的：在造势现场，从国家安全、失业到社会福利，勒庞把所有的问题源头都指向全球化与移民。言语中大量的仇恨、愤怒起身而战，犹如2个法国，一边将移民认定是悲剧，一边当作资产，一边将欧盟当作万恶的根源，一边当作国家问题的真正解方。听起来是不是跟台湾的状况是有点熟悉？是谁把台湾的愤怒、仇恨聚集到一边，同时又把中国当作是万恶的根源？是不是有点接近？所以商业周刊呢继续说。不止在法国，全世界正被切成2半。这是一场借由民主工具分裂社会世纪之战。把它切成2半的是一把从云端上切下来的刀，用假新闻跟不实资讯，它是一寸一寸在每一次转发暗战之间，把人心越推越隔离。所以我们常说，脸书或者说是一些线上的一些社群的这些软体，把人拉得好，把天涯海角的人拉得好近好近。事实上，在慢慢有些事情会往另外一个方向发展，是把人心却越推越远。假新闻正以超乎你想象的规模与强度，摧毁人类透过一次一次开放社会而发展的多元价值。那是一具看不见、躲不开的宣传机器，如新形态的大规模武器。我们走进全球第三大受雇于2个以上候选人阵营的社交分析顾问公司，但是很多候选人他会雇佣这样的社交顾问，data 分析公司，他见证了假新闻的战火有多猛烈。他说，推特、脸书就是这次选举的主战场，战争是用分，是用秒来计算进行的。过去12年，这家公司他们受雇于纽约市长彭博。法国前任总统沙克奇、欧兰德经历了美国、法国、德国的选举操作，他打开随时监控180国社交网站的这个数据平台，告诉我们每个阵营啊，全都按照社交网站的反应决定下一步。他随意输入的一个关键字，画面立刻就从监控的1亿5千万笔社交内容中找到相关的贴文讨论，根据发言者的背景、地点、使用语言等，再加上排序。按几上滑鼠就能够找到最活跃的账户、最热门的贴文、最多人讨论的话题，就是这些资料让候选人得以随时调整策略。他分布在5个国家，拥有200个人团队的这个公司，他说：“我们只给数据分析，要做什么，候选人自己决定。”他透露，这一次主要候选人都有1000人规模的网军。英国《金融时报》调查，勒庞的势力是最壮大的一支网军，法国政治史上无人能敌。好。那今天我们先暂时念到这里，就关于这篇报道。所以在网络上利用这种 data 的分析来让候选人决定他们该怎么做，决定他们政策该怎么走。毕竟这是也许是一种民主开放程序一种手段，而事实上这些网络的资料是在无形中替这些政治候选人他们创造了一种斗争的或者说是竞争的一种工具，而这种工具往往是在背后有很多的政治意义，但是往往在目前的一些老百姓或者一些一般的人，他事实上他并不了解这样的事情的发展的这种严重性，但是这是令人很担忧的。那为了下来这几个礼拜，我可能会继续再跟大家分享这篇文章，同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看法，就是说在这种民主制度当中，这样的问题到底该怎么解决呢？好，我们今天就。